前300种的美国猪肉开放进口了后，咱台湾猪肉加减拢会受影响。因过伫咱台湾有猪农早一步就建立家己的品牌，利用科技、用科学的方式来饲猪，对生产到买卖完全家己来。伊是认为讲，咱台湾猪肉有优势，一定要找出特色，做出品牌，安尼才有法度伫国际上甲人徛起。 猪肉片放入去鼎内底，连伊煎出香味，烧肉配白米饭就真好食。搁有肉燥饭，有肥有瘦，连猪皮嘛老透，真醒人。入喙甘甜的猪肉，拢是台湾乌猪肉，而且是纯正的平埔乌猪。 我用抽花，用 DNA， 每一只安尼一只落去紧，紧啊正紧。第10年的时阵，我就把这平埔乌猪的血统的东巴找回来。咱台湾的猪要甲国外做竞争一定有家己的品种、家己的品系。李永春12年前对科技业转饲猪，一开始伊就决定饲台湾乌猪，建立家己的品牌。即马伊有猪母场、肉猪场3000只猪仔。 2018年，佮甲台湾乌猪销去香港，而且嘛有餐厅店面卖乌猪肉。来到中华张胜德的猪场，伊的猪仔带伫个封闭的负压猪条，伊同款有科技业的背景，转来老爸猪场接手，认为饲猪爱徛伫个消费者这边来思考。引进了叫科技业那一块，就是我们用客制化的养猪场去做这一块。 我们希望消费者他有不同的品种需求，他有希望吃不同猪吃不同的饲料，跟不同的管理方式，所以我们对根据不同的消费者提供给他不同的选项。即马张胜德有饲特殊的绵羊猪，等等拢总5000只，大部分提供高级餐厅。伊认为即马民众愿意加开寡钱食健康。面对内地开放，看到日本的案例，猪农要是烦恼。 我最怕的是消费者因为怕吃到奶猪而不吃猪肉，这都是最麻烦的事情。他们改吃鸡肉啊、鱼肉啊，那整个猪肉的需求下降。消费者长期来伊对这瘦肉精这议题慢慢较淡缺的时阵，我惊这个进口量会搁较侪，安尼咱猪农会较受影响啊。 伊嘛认为会晓饲猪，无一定会晓做品牌，要是爱拍团体战。日本伊伫个每一个乡镇也是讲伊的迄个县市之间其实拢有因家己特殊的猪肉的品牌。就是我讲的咯，咱一个单位独立出来甲这个区域的猪农猪做一个操作。屏东一个较大的弱点就是讲，因为咱的小户足多，会使透过一个大场饲2-3万头的甲一寡其他的较大场的企业化来做客族，来带动这个小猪户。台湾饲猪成本悬，只有用品种佮品质，甚至做国家队，才会当拍出咱台湾猪家己的品牌。记者陈嘉文、赖伟哲、林伟婷综合报道。